戴口罩啊，真的是又闷又热，可是呢，又不敢不戴。就天天咳的，还经常说喘不过气。这时候您就应该益气润肺啦。肺呀，是我们人体五脏里唯一一个直接跟外界相通的脏器。中医上就说了，肺为娇脏，它很脆弱又很容易受伤。您看我们生活中经常接触到的细菌、病毒、油烟、甲醛等等这些脏东西吸进来以后，如果沾到了气管上，我们就容易咳、容易喘，甚至有痰。如果没粘住的，就会进入血液，影响心脏，又伤肺又伤心。所以啊，我们要给肺更多的呵护。那大家看这个，这里面啊有人参、百合、茯苓，还有罗汉果和雪梨。这些中草药经过我们的实验验证了这3大作用。您说这些是不是我们特别需要的？可以帮助我们随时随地喝出清爽舒畅、